老板，我最近想买数字款的 iPhone，你有没有推荐的？为什么要买数字款 ？Pro 版降价很多啊，你买 Pro 不是更划算？只是我需求又不到那，干嘛花那个钱？也是啦，刚好我们很少推荐数字版二手 iPhone， 今天我们就来跟大家讲讲价格由高而低，究竟哪一些二手的数字系列值得购买吧。首先呢，2万以内首选自然就是 iPhone 16，机况好的版本256G 2万直接有找。二手的16呢，可以说除了3眼的长焦镜头以及高刷的萤幕外，真的是什么都有了。拍照按键、Type C、动作按钮，甚至是动态导，还有 AI， 真的一个都没少。而且它又轻又薄，续航力还比 Pro 好一点，你就说它值不值得购买嘛？再来就是我们的 iPhone 15了。说真的，这台手机真的有点尴尬，12000多到13000多这个价位带，它的优势几乎就只有动态导、Type C 以及4800万画素的相机而已。所以在这个价位带，我觉得你不如考虑二手的14 Pro， 把这些缺少部分拿去换一个高刷的萤幕或者是长焦镜头，难道不是更划算吗？没有，现在是数字款，不能讲到 Pro。数字款。OK， 我们接着讲下去。14两眼系列，它相比15呢，又少掉了动态导、Type C 以及4800万画素的主相机，但是它有6GB 的RAM，这点跟15是一样的。所以日常使用起来呢，你也不用太担心会有太严重的卡顿问题。价格的部分就更香了，甚至10000元之内就可以入手喽。而如果你想要两眼却大萤幕的版本，千万不要忘记这个冷门型号，也就是我们的14 Plus。作为最冷门的 iPhone 之一，其实它也有着大萤幕却很轻薄的优势。想选大萤幕又不想花太多钱的，就不要错过了。再来则是我们一直以来都很热销的 iPhone 13哦。作为近几年最稳定的机型，其实真的都没有出过什么太大的问题。虽然说它的效能以现在的排行来讲有点过时了，但是如果你是拿来当备用机、公务机或者是轻度的主力机，都还是可以正常流畅的运行。而且重点是它的价格也真的降了很多，128G 从6000多到8000多就可以入手了，真的很划算。要不是我要拍影片，只换个电池，我可以再战5年。12嘞。我跟你讲，12就是有个比较致命的问题，就是它温度有一点高。如果你不是很介意温度的小伙伴，其实它的价位会比13再低不少，平均5000多到6000多就可以入手一台最便宜的5G iPhone 啦。12有5G 哦，没错，初代5G，这也是它耗电的原因。所以如果你用的是4G，那12可能也没有你想象中那么热哦。如果刚刚讲的这些型号有你喜欢的话，都欢迎加入超宇的 LINE 官方账号，私讯我们的客服，输入 BBA 就可以领取最新的库存报价表哟。你有用过哪一代数字款的 iPhone 呢？使用心得如何？有没有推荐哪一支呢？底下留言区跟大家分享看看吧。关注速度网，买机修机，帮你忙。